恰当的行为，有哪些不恰当的行为？来，你说说看。看电视太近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给他掌声鼓励一下。来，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来，你说。要保持适当距离。没有保持适当距离，多长的距离？看电视至少保持多长的距离？来，我先给你对，来拿一个奖品。看电视要保持多长的距离？来。看书。我现在是讲看电视的啊，刚刚影片有看到啊，看电视要保持一个适当的距离，对不对？那多少的距离？有没有人知道？啊，你说。看电视30公分哦，对吗？不对，来，还有谁知道？来，你说。3公尺，对不对？来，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啊，3公尺以上啊，这个跟你家的电视大小有关系啊，有人家里面是大尺寸的。50寸以上啊，那当然距离要更大啊，那距离要更大。好，再来，刚刚有讲到，我们保护眼睛要注意哪些事项？保护眼睛要注意哪些事项啊？别人有讲过就不要重复讲了。来，你说注意什么？看电视不要太近。看电视不要太近。好，刚刚有人讲啊，那你算你对，来上去啊。看电视不要太近，还有看什么不要太近？看书也不要太近，对不对？那问各位啦，我们刚刚看到看书应该跟书本保持多少距离呀？35。多少？35什么？公分，答对了，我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啊！35到40公分，这是看书的距离，看电视是3公尺啊。好，那还有呢？保护眼睛还要注意什么？来，这边没有讲到啊，来你说。不要揉眼睛。不要揉眼睛，哎，对啊，不要揉眼睛。还有呢？还有哪一班没叫到？哪一班没有叫到？你们班没有叫到，好，来，还有什么？什么地方看书？光线充足。哦，光线充足的地方看书，来，给他掌声鼓励，也对啊。啊，还有呢？还有没有？哪一班还没叫到？这班的、啊，来，这班来。来，你说。要趴着看书。哦，不要趴着，还有什么？躺着看书。啊，答对了，好，来，掌声鼓励。还有呢？来，第一班还没有，来，第一班有一个，来，你说。刚刚有人讲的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哇，我瓦兰来。望远凝视。望远凝视，对不对？哎，意思就是说，你看书多少时间要休息一下。啊、哦，那望远凝视我也算你对，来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啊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问大家了，看多久我要休息多少分钟？看多少分钟要休息多少分钟？刚刚解答就出来了啊！啊，你班如何？那你班老我好来，你说。看30分钟，休息再休息30分钟。看30分钟，休息30分钟，对吗？不对啊！哦，来，有没有来班还没答对的举手？来班完全没有人答对，你班老我啊，你班我来，我五级的啊，来，好了，给你们谁？啊，你说。看几分钟，休息几分钟？看30分钟，休息10分钟。看30分钟，休息10分钟，对不对？好，给他掌声鼓励一下，来，好，好，接下来看第二个片子啊，成绩还没出来吗？出来了，奖状一来了，奖状好了。